晚上的时间，今天呢又轮到伟南我在这里跟大家这样做一个这样的分享我今天看到马来西亚的新闻15000多人的时候，我在想什么时候我还可以回到我的家乡呢？好像这个机会好像要越等越久了真的是马来西亚加油，马来西亚加油！真的是希望可以很快的看到大家，可以很快的呢就是回到我的家乡了。好，那现在是8点多的时间，如果你还在吃晚餐呢，可以一面吃一面听我来分享。那今天的这个主题呢是跟很多人是有相关的，因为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这个主题呢是叫做跟打呼有关，对不对所以呢如果你们现在 MCO 在家，然后呢你们家人也在旁边的，那欢迎呢可以叫他们一起来听一听因为你知道吗？刚刚妮妮分享，她说马来西亚做了一个睡眠的调查，10个人当中有9个有睡眠的问题。那在台湾呢，在2019年也做了一个调查，就是10个台湾人当中呢，男人呢，OK 就有6个呢是有打呼的问题的那打呼这个问题，可能因为它太普遍到就是可能我们会觉得那个是小问题。甚至我们会觉得这个是代表我睡得很好，我睡得很熟的意思。那今天呢，我就要跟大家来分享这个主题：伤害心脏病致命，你把打呼当小事吗？这个绝对不是一个小事来的。所以呢，今天呢会花一点点的时间呢，就是跟大家分享这样的知识。那我真的非常欣赏我们很多的同仁们真的每个礼拜5都锁在这个 A1级的频道我最近有听到一个人，他说他每个礼拜都有来听了之后呢，他学了很多这些知识，变成他去关怀他的朋友的时候，去探访一些朋友的时候呢，他们会问很多睡眠的问题的时候呢，他都能够用专业的知识回答他们。所以呢我相信如果你们每一个礼拜在这里学一点点呢，一定可以帮到每个人的好，那我们来看一看现在很快的进入今天的这个正题了我们来看一看为什么睡觉会打呼我想问一下我们当中知道自己有打呼的，可不可以打个5？打个5在聊天室那边给我看看吗？知道自己有打呼的OK， 或者是可能不知道，可是你的床伴，你的另一半有跟你说，你有打呼而且你打呼的很大声的 OK， 不用不好意思 OK， 因为其实几乎每一个人在一生当中都会有打呼的机会的，只是说打呼的频率高还是低，是大声还是小声，然后是严重还是轻微而已。那为什么会打呼呢 ？OK， 其实在国外有做一个这样的研究就是很多研究显示呢，男人打呼的几率呢都比女生是高1倍的，甚至有1/3的女性，他们在做调查的时候呢，他们是否认自己会打呼的，因为很多女性都觉得自己是不会打呼的，有1/3的人他们都否认。可是呢，其实他们在去做那个的调查的时候，做那个研究的时候呢，发现到其实是很多女人都有这个打呼的习惯的所以这个并不是男人的什么专利女人也要去注意这个问题那我们来看看根据这个台湾义大医院的这个预防医学科主任黄伟杰医师呢，他整理出来就是打呼最常见的6大原因。那我们来看看首先要了解为什么会有打呼。我们来看看，其实我们睡觉的时候一般的情况下呢 ，OK， 我们的呼吸的时候呢，空气会这样子进去嘛，那可是当这个3个地方，一个叫舌头，一个叫软腭，一个叫会厌这3个地方，当它沉下去的时候，它下去的时候呢，造成这个呼吸道很狭窄。所以当空气经过的时候呢，就会有一种震动的声音，它就变成像吹口哨一样这样的吹口哨声音，或者是这样
就是有空气经过那个通道，然后发出了这个声音呢，就是叫做打呼的声音了哦。所以那什么情况下会造成这3个地方会下垂呢？最主要的原因是中间这个原因，大家看到吗？就是肥胖是最主要的原因。然后呢，粗脖子，哇，要注意哦。如果你觉得自己的那个颈项，你的脖子呢是特别粗、特别肥的呢，那你也容易呢这3个地方会下垂的。通常一般上呢，男人的这个脖子我们叫做那个，我们讲有3围嘛，对不对？那我们的脖子也有脖围的哦，最好是不要超过38公分如果你们家里面呢有像我这个皮带的话，OK 不是皮带，这个量尺你可以去量一量自己的这个脖子的那个的尺寸，不要超过38，OK OK 你看那像我自己的话呢，我量我自己呢都差不多34、35哦。OK 那可能很多人就会说，哇，这样很多人应该都超过38了，因为为难我比较瘦一点了，都差不多是35了。OK 所以这个就容易会有那个打呼的状况。那其他的原因包括什么呢？包括可能有鼻塞，可能有过敏，然后呢还有比较特别的就是有抽烟喝酒习惯的人要注意哦，因为如果我们有抽烟喝酒的习惯的话呢往往我们的呼吸道的这个肌肉或者是我们所谓的黏膜呢，它就是受到损害受损，所以呢它会垂下来，也容易打呼。或者你说晚上吃安眠药的人，长期吃安眠药的人也会有打呼的问题的。为什么呢？因为安眠药里面的那个药的成分呢，也会让这个呼吸道的这个肌肉呢，它会松弛哦，它就会下垂下来哦，然后也会打呼然后还有一些睡觉的姿势等等，这个就是六种原因。好，那你可能会问，那小孩子也会打呼吗？因为小孩子应该不会说很胖或者是有喝酒抽烟的习惯那你们家里的小朋友有没有小朋友有打呼的，或者是打呼的很大声的？可不可以呢？也在那个 chat box 那边呢，在聊天室那边呢，就是打一个5，好不好？我看一看你们家里面的 baby 或者是小朋友会不会也会打呼很大声的那要特别留意哦，要特别留意。当然，小朋友有时候也是会打呼，可能是他睡觉的姿势，可能他那一天玩得太累。可是你要去留意，如果他1个礼拜超过3天都有打呼，而且是很大声的话各位做父母的，各位做阿公阿嬷的 ，OK， 要留意一下 ，OK， 因为呢，有可能他可能这个小朋友，我们所谓这2个腺体，一个叫做腺样体一个叫做扁桃腺这个2个地方这个这可能有发炎的状况，就肿大。发炎肿大 ，OK， 你知道有时候小朋友可能他就感染了，他不知道，可能就感冒了，他不知道所以这2个地方呢，就是就肿大起来呢，就会造成打呼了。尤其是3岁到8岁的小朋友，比较容易会有扁桃腺的发炎有没有听过？有没有听过那种就是他在这里黑黑的 ，OK？就是可能发炎等等要特别留意。如果家里的小朋友3岁到8岁，如果他的打呼是特别大声的，那可能要去看一下医生会比较好当然，他跟大人的状况是不一样的。好，那我们来看看，到底怎样的打呼呢，才算是严重呢 ？OK， 刚刚我讲过了，其实几乎每个人一辈子都会打呼，都有打呼过了。可是如果次数很少，那算是正常的这个不算是疾病。可是呢？第1级的打呼是什么？第1级的打呼呢，就是1个礼拜呢就发生3次发生3次。如果持续增加的话呢，它就属于第2级的咯。它可能开始影响到伴侣老公或者是老婆就常常抱怨，或者甚至他开始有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
要特别注意咯啊。这种的打呼呢，就是比较严重的，我们叫做OSA， 就是这个 OSA 哦，叫做睡眠呼吸中止症或者是香港叫做什么睡眠呼吸这样这是症就是它就是不能好好呼吸，有阻塞的。OK， 这种呢要特别留意了，因为这种的打呼声呢是怎样呢我来模仿一下我不知道我模仿的像不像了一般上的打呼可能是这样子，OK， 就是可是如果今天有阻塞的话，它是怎样呢？它是停了8秒，或者有的可能停了10秒，甚至有的人可能停了80秒，他才突然间要把那个气呼出来。OK 就是暂停了的暂停了的。所以来看这个图所以要注意这样你自己有没有这个睡眠呼吸的中止的问题呢 ？OK， 我们来看看打呼，你如果有以下的症状呢，要特别注意。OK， 第一个呢就是打呼一个礼拜超过三次的，然后呢，你就算睡了8个小时，白天呢觉得还是很累的，很想睡觉的，然后呢白天工作的时候呢很难专注的。然后常常会头痛的 ，OK， 要特别注意了，甚至晚上可能还会磨牙 ，OK， 然后呢，常常要上厕所的，晚上的时候要起来夜尿的 ，OK， 还有最近的体重增加的这些呢都有可能是你有这个比较严重的打呼的问题其实说实在啦，这种的症状现在很多人有，就是睡了8个小时。白天起来还是觉得很累，很难专注，然后常常头痛。其实这种人其实现在是越来越多的，可是他们不知道，其实是因为他们打呼而影响到他们白天的那个精神了今天我跟你们讲这个呢是最常见的那我们来看看，因为睡眠呼吸中止症其实它是因为它会造成你长期缺氧，因为你不能呼吸嘛，你可能会长期缺氧。那长期缺氧的话呢，可能会怎样可能会有那个叫做猝死可能会有猝死的这个的状态就突然间死亡所以要怎样预防呢？来给大家看面相今天给大家这个是科学的面相OK 不是算命 OK， 这个是有医学根据的 OK， 3种的面相就有可能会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第一个是什么？第一个就是你的脖子，有没有看过有的人没有脖子的，脖子短短的肥肥的这里写特别如果是超过43公分的话呢那就是特别要注意的了自己量一量了为难我呢，我刚刚量过，我是35了OK 然后如果是男人超过43，女人的颈围呢超过38的话呢，都是属于高危险群的这个是要特别注意的因为你如果脖子很粗的话其实你的颈动脉也比较容易会阻塞，那就会容易会有这个脑血管或心血管的这个的风险了这不是开玩笑的所以呢，如果发现到自己的这个的颈围太过粗的话呢，其实真的可能要去减肥了那第二个呢，我们来看看就是舌头肥大 OK 舌头肥大我们怎么看呢？舌头肥大就是你照镜子 OK， 现在如果你的旁边有镜子的，来我来照照看，来我旁边有一个镜子OK， 如果你的旁边有一个镜子的话呢，你可以照照看这样然后的时候呢，看到中间那个叫做悬雍垂没有有一粒东西掉下来的那个像这张照片呢，他的舌头太肥大了，所以呢是看不到的，那就是代表他舌头太大，他晚上睡觉很容易会掉下去，就会容易打呼了。第3个是什么呢？就是下巴后缩。下巴后缩呢，就是他的下巴是会在里面的。有没有看过有人的下巴是这样的？正常应该是在这里的，可是他在这里的这样的话呢，就容易会
就是也会容易会阻塞了啊。像伟南我的，你看我的下巴是有点稍微凸一点点出来的 ，OK 啊，所以我这种呢就不是这种面相了，是比较不会的哦。所以这3个是一个 tips， 你们可以把它拍下来。OK， 我们再来看，好啊，所以不要小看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哦，因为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哦，你看到这个是今年的报道，大家看一看，原来睡觉打呼有可能会造成不孕哦。经过这个的这个台湾的研究，它登上了这个国际的期刊哦，睡眠呼吸中止症呢跟24% 的不孕症啊是有关系的。哎，不要开玩笑，原来打呼可能会造成不孕呢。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他们发现到长期打呼的人，他的身体是缺氧的，那也会造成呢他的整个的身体发炎，甚至呢会造成荷尔蒙失调，尤其影响到男人的这个性荷尔蒙然后呢就可能会有不育的问题啊。所以因为你知道台湾是就是很少生小孩的，然后而且现在人你们有没有发现到？我不知道各位做父母的你们有没有发现到，现在的人好像很难怀孕，有没有发现到？跟以前30年前、40年前不一样的以前不会有这种问题的，可是现在很多人好像不能怀孕这样的OK， 然后现在医学家发现到，原来不孕有1/4的原因OK， 接近1/4的原因呢跟打呼有关。所以告诉你们，现在 WHO 最新的消息 ，WHO 已经把打呼呢或者睡眠呼吸中止症呢，把它定为10大杀手10大疾病把它定为10大疾病你没有想过对不对？所以今天这个课题不是一个小课题来的，所以真的，如果你的家人朋友 OK 还没有来线上的，可以赶快邀请他来这个真的原来打呼也会造成不孕OK， 那我现在跟大家讲一个笑话，因为我每次上来都会跟大家分享最新的疫苗的消息，对不对 ？OK， 我今天呢也跟大家分享一个最新的疫苗的消息是我前几天看到的，就是呢 AZ 疫苗就 AZ 的疫苗你们谁是打 AZ 的疫苗的 ？OK， 哇，我告诉你 AZ 的疫苗现在很厉害最近有最近有2个最新的报道如果你是打 AZ 的疫苗他说那个疫苗的保护力有可能是一辈子有可能是一辈子因为它可以面对不同的变种病毒，然后你的身体可以产生抗体所以有谁是打 AZ 的，可以摇手吗？如果是打 AZ 的 ，OK 等我一下我拿一个东西OK， 有没有人是打 AZ 疫苗的看一看。哇 ，Veronica 是打 AZ 的 ，OK 我跟你讲，还有呢，就是有一个研究很特别的，就是他们发现到 AZ 我也不知道是好消息还是坏消息，它有一个副作用，最近就是呢，它可以让男人 OK 勃起几个小时，这个是7月19号的一个报道 ，OK， 哇，惊人的副作用打了这个 AZ 疫苗呢，有这个效果 ，OK， 这个跟大家分享一个我觉得蛮好笑的、蛮有趣的一个最新的新闻的 ，OK， 所以呢，如果你有打呼的，如果是打 AZ 的呢 ，OK， 恭喜你 ，OK， 这个副作用好像是蛮不错的 ，OK， 开玩笑了 ，OK， 好，那我们来看看 ，OK， 真正打呼如果严重不处理会造成什么问题？我们来看这张图这张图呢，给你看到什么呢？原来一般打呼是这样，它只会让你白天觉得很累、很疲倦。可是如果你打呼比较严重了，你看声音越来越大声了，叫做严重打呼的话呢，第一个出现是高血压 ，OK， 然后呢，开始有可能会造成因为缺氧而造成血管发炎，造成中风，造成心脏病它是有这个危险的。那最严重是什么呢？最严重反而是没有声音，你看到吗？就是我刚才讲的，他打呼打到一半没有声音了，因为他停止呼吸了。这个时候呢，就会造成全身很多的问题，包括最严重的话呢，可能会造成这个的就是
猝死哦。OK， 所以打呼是心血管的暗杀者，这张你们可以拍下来哦。你们可能没有想到，原来打呼会造成血肮脏，打呼会造成血管生病的哦。你看，如果不打呼的话，你的血管是很血液循环是很顺畅的，氧气很充足的，血流很稳定的，血管壁是健康的。可是如果你是长期打呼的话呢，你的氧气不足呢，造成血管发炎就会阻塞，然后血就会肮脏，然后就有可能会有这些心血管的疾病是高出了3.7倍的。今天这个是最重要的讯息来的，就是打呼原来会造成血肮脏所以呢，这个是很重要很重要。这个那严重的话呢，它甚至会造成猝死哦。最近在这个月里面呢，我们常常听到一个话题有很多人都听到呢，都觉得有点紧张的话题是什么呢？就是新冠肺炎的确诊者，他们可能会面对一种叫做快乐缺氧，有没有听过？如果有看新闻的人呢，应该就有听到这个词哦，叫做新冠确诊者可能会面对一个叫做快乐缺氧因为他的肺不能好好的吸收那个氧气，然后他的身体缺氧了，他不知道，然后呢，好像一切都很正常，等到他发现的时候呢，他就整个人晕倒，然后就猝死在家里。OK， 所以他说从没事到猝死只需要半天哦。这个是尤其是 COVID-19 的确诊者会有这个现象哦。那像我们在台湾也有很多的确诊者是死了之后才知道他确诊，就是因为这种快乐缺氧。那我让你们知道一个消息，就是原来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也是快乐缺氧的高风险者因为他慢慢的缺氧，所以你不会感觉到所以真的如果有打呼的人，或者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呢，真的要怎样呢？要常常要让自己的身体呢有足够的氧气。那等一下后面我会跟大家说，怎样让自己的身体有足够的氧气。好，那我们来看那现在大家应该都知道了，哇，打呼原来不是一个小事来的。那要如何改善打呼呢？好，第一个最实际的做法其实就是减重了减重其实就是最主要的原因来的。因为呢，减重可以帮你减少喉咙这些部位、脖子这些部位的肌肉，它不会让呼吸道阻塞所以呢，要好好照顾饮食，要好好运动。那如果你说，我不知道怎样吃 ，OK， 我不知道，我也懒得运动，那有一个方法，你可以来请教我们的Evie哦，就是做 CAP 了。做 CAP 呢是一个最简单然后又有效的方式来减重的。那如果新朋友第一次来的可能不知道什么叫 CAP 其实是一种换食疗法 ，OK， 让身体很自然的可以减重，是很健康的一种的减重方法来的。那第二种，如果你有喝酒习惯的朋友呢 ，OK， 尽量呢就不要在睡前呢就是来喝酒了，因为酒精会造成这个喉咙的这个肌肉放松，阻塞呼吸道，造成打呼。第三就是尽量减少吃安眠药或者是镇静剂这些都会造成肌肉过于放松，呼吸道的肌肉过于放松而造成打呼的。那第四 ，OK 这个也是很实际的方法，就是侧睡。如果你平时是正仰睡的 ，OK， 你呢就是可以怎样呢？就是可以选择侧睡的方式侧睡的方式呢是一个比较容易的做法也是有效的方法来的。那在这里呢我就要跟大家介绍一个很好的枕头就是我们的 Beautyfly Pillow 白金美容枕OK， 我们这个白金美容枕呢，就是有这么多的效果 OK， 因为它有它的专利 OK， 它整个的设计是有专利的，然后加了我们的这个白金能量，促进我们的整个淋巴的循环跟血的循环所以呢，它可以让我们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呢，保持有足够的氧气。那除此之外呢，因为它是有2种高度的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图这个图呢就给大家看到。如果你仰睡的时候呢，应该是睡中间比较矮的地方；如果你是侧睡呢，应该睡比较高的地方。这样的话呢，其实
你的那个呼吸道就不会阻塞，就比较不会有打呼的状况了。OK 可是讲到侧睡大家要看这张照片我讲到侧睡的时候呢，很多人想到的侧躺是这样子躺的。如果是这样子躺的话呢，其实对你的脊椎骨，尤其是如果你家里有老人家的、有腰痛的人呢，就不要这样子睡这样子叫做侧趴。它像侧睡，可是又像趴睡，它是一般侧睡，一般趴着睡，这种是会对你的腰骨是很伤的。OK， 很伤腰骨，就是它就是这样子，然后而且压到你的这个肩膀的肩胛骨所以真正的侧躺，大家要注意是要怎样睡呢？是最好是这样子，大家看这张图就是脚中间那边呢夹一个枕头，这样子可以减少你腰椎的那个的压力然后呢，你再用我们的 Beauty Fly Pillow 的话呢，这样子的话呢，就是会睡得很好。那如果你是仰睡的人呢，在你的膝盖后面呢也放一个薄薄的枕头，这样子呢也可以减少你腰椎的压力，这样子是最正确、最好的一个的睡觉的方式来的。 OK， 所以你看到如果你今天去 hotel OK， 你去到哪里度假你会发现到为什么那个床要这么多枕头是有原因的为什么要放这么多枕头？就是让你可以夹着用这样子是对腰骨头尤其是家里有老人家可以教他这样子做。或者如果你有客户用我们的这个的产品，他说睡觉的时候会腰痛你可以教他这个方式，呢就比较不会有腰痛的了可以拍下来，这张照片可以拍下来是很有效的一个方法来的。好，那讲完侧躺了 OK， 那我们来看看那这样子要如何睡得安心又健康呢？为什么安心呢？那个心就是怎样保护你的心脏，怎样让自己的身体是充满那个氧气 OK， 不会缺氧那一定要用我们的这个电位疗法，因为我们的电位疗法是怎样产生这个电场，对不对？ OK， 让你身体呢在睡觉的时候呢开始调理。那大家都知道电位疗法经过在日本研究了90几年它最主要的4大生理作用就是净化血液、调整自律神经、细胞活化跟增强抵抗力是它的4大生理作用那尤其净化血液是最重要的因为我刚刚有讲到嘛 OK 如果你打呼，然后你的血就会肮脏，你的血管会发炎，你的全身会缺氧。那你可以看到我们全身上下所有的地方呢都充满了这些的微血管，如果这些地方的血是肮脏的，那个部位就会生病，所以血浊弯病道就是这个原因了那告诉你们2018年呢就是在日本做了一个这样的研究，这个研究我比较少拿出来跟大家分享了。2018年这个研究就是说到电位疗法它改善睡眠品质，而且呢它可以减少血管的发炎跟老化大家可以看到就是 inflammation 的 alleviation， 就它可以减少这个整个的发炎的反应所以它这里写了它可以帮助 sleep quality， 对不对？它可以帮助你睡得更好，然后呢也预防慢性发炎造成的老化所以可以让一个人怎样呢？越睡越年轻，越睡不止越健康，越睡还越年轻所以有没有人用了这样的电位疗法有这样的改善呢？这里呢我今天有一个叫做 Madam Day 话这个他的这个最近最新的一个见证我想跟大家分享。他本来是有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就是他打呼是很厉害，而且严重到就是会不能呼吸的，然后严重到呢就是医生呢 OK 在2012年的时候就叫他一定要带这个呼吸器来睡觉的，每天要带着呼吸器来睡觉的。结果呢他是怎样接触到我们 M Life 呢？是在去年2020年的时候呢，因为遇到了这个 MCO， 遇到 MCO 呢他就不方便去看医生，然后呢刚好机器坏掉，刚好这个呼吸器坏掉他没有其他办法了，然后后来有朋友呢就跟他介绍了这个电位治疗器，
我们的这个 D-Sleep， 然后我们的这个的电位治疗器的这个床垫给他使用，结果他使用了之后呢，他告诉我们什么？这里写什么？后来他6个月 ，OK， 都半年的时间都不需要用这个呼吸器了，然后早上醒来了之后呢，是精神饱满的，不会觉得很累的 ，OK， 不会觉得就是头痛啊等等这些问题的。因为我刚才跟你们说，有 OSA 的人，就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呢，他们白天的时候可能就是很疲累，会头痛甚至情绪会发脾气的他这里好像有写，对，他这里有写，他常常就是要夜尿的，然后呢常常发脾气的记忆力不好的，因为睡不好，因为全身缺氧。可是他用了这样的电位治疗器之后呢，不单精神更好了，而且不需要再带这个呼吸器了这个是我们一个非常非常棒的一个的见证在这里跟大家分享所以呢，做一个小小的总结电位疗法其实是一个不需要吃药、不需要打针、没有副作用的根本疗法来的。它启动你的身体的自愈力，让你的身体不要发炎，让你的身体充满氧气，然后呢，包括你的呼吸道的那些的肌肉都可以比较紧实，所以你睡觉就比较不会打呼这个就是因为它提升我们人的这个自愈力当然，如果你问我的话，电位治疗器加上白金枕，那个效果是最好的，最好的，它可以把你的整个打呼的状况减到最少，让你的身体不会缺氧所以我们的这个的D-Sleep就是帮我们做主要的2件事情，就是帮你深层睡眠，第二帮你净化血液，所以可以让你抗老防病。它是我们现在在提倡的一种不生病，让你身体没有这么容易生病的根本疗法来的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现在在提倡的这个智能睡眠养生器，是目前全球首创的是包含了电位，包含了温热疗法，还有声频疗法来调整我们的身体的状态。而且我们的里面呢还有5种的疗程我们有 A 疗程就是养生睡眠的疗程，有 B 疗程减脂睡眠， C 疗程抗老睡眠， D 疗程深层睡眠，跟E 的疗程有氧睡眠，针对不同的人。那今天我特别要跟大家介绍哪一个疗程呢你们猜猜看，我今天跟大家介绍哪一个呢？针对打呼跟睡眠呼吸中止症应该要用哪一个疗程比较好呢？如果今天家里有人是常常打呼的，然后呢常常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应该要睡哪一个疗程比较好呢？没有错啦，哇，大家非常的棒，就是我们要推荐我们的有氧睡眠E疗程。把你的这个按钮按到这里呢，会出现一个 E， 然后你按 Start 呢，就是 E疗程这个有氧睡眠呢，它可以让我们在睡眠中都能够保持血氧量充足，让我们预防患上这个快乐有氧快乐缺氧，讲说快乐缺氧的问题所以让你的身体到早上的时候呢都很有精神，然后不会有头痛不会很累的那种感觉这个尤其是现在疫情的期间呢，我非常推荐大家使用这样的一个的医疗程来使用。它是每一天晚上有不同的电位，300的电位、600的电位、1000的电位帮你做调理的那在这里呢，我也接下来要跟大家分享今天的重头戏OK， 大家预备好了吗？我们有一个重头戏，就是我今天要来跟大家放一个影片是今天晚上第一次播放的 OK， 可以叫你的朋友一起来看 OK， 雪梅阿姨的一个的影片来的雪梅阿姨是谁呢？雪梅阿姨呢，她使用我们公司的电位治疗器呢，已经是有7年的时间甚至超过7年的时间，天天使用然后呢，她是马来西亚的一个资深的演员来的搞不好我们当中有的人看到他可能会认得他他以前早期在马来西亚是有演很多电视剧，演那些电视剧的那些的男女主角的妈妈那我不多说 OK， 我要请我们的同事放这个影片给大家看看他怎样用了电位治疗器之后呢让他睡得更好，还有他身体三高的问题我就不多说了，我们来请我们的同事呢来播放，来，我们欢迎这个影片好不好？智能睡眠養生器，
從睡眠中創造健康。大家好，我係雪梅，今年75歲，我曾經係一名演員。最近我去醫院做身體檢查，醫生話我睇上嚟好似65歲，好年輕咧。我如何保養？嚟，等我話俾你知啊！2012年，我面對三高嘅問題，血壓高、血糖高、膽固醇高，而且嗰陣時我好肥，體重係68公斤。嗰陣時血壓150，有時160，好高咯。就加上我血糖高啦、膽固醇高啦，咁醫生咧就要我一日食6粒藥。好在喺2014年，我一直堅持用呢個電位療法，我個病情控制咗啦，冇惡化。而家個血壓維持喺130左右。我哋老人家如果係呢個度數，好好噶啦。有時仲落到115，好似年輕人嘅血壓一樣。所以咧，而家醫生搞咗我嘅藥。我一日可以食少2粒藥啦，而且有冇戒口㗎？好似我年紀一樣嘅朋友，同我比較有乜嘢唔同？老實講啦，到我哋呢啲咁嘅年紀，多多少少都有病痛嘅。非常感恩，我啲父老骨頭咧都算唔錯㗎啦。比如睡眠啦，我大部分時間都可以瞓到8個小時㗎。就算我有瞓晏覺，夜晚一樣好瞓㗎喎。我啲朋友就慘喎，唔瞓得啊，喺度嗌救命。最近我去睇醫生，有2個醫生，一個唐人，一個馬來人，佢哋都話我好似65歲，後生咗10年啦，10年啦，你話係咪好開心咧？我去覆診嘅時候啊，醫生仲講我嘅檢查報告好靚啊，而且我體重咧而家落到61公斤，係咪幾 Q 咗咧？人哋話食到老學到老，我覺得咧最重要就係健康到老。好似我咁啦，而家咁嘅年紀仲可以自己照顧自己，又唔使屋企人負擔喎。你話啦，係咪好開心？好幸福嘅事呢。Life 從睡眠中創造健康。哇！來，我們一起來給這個梅姐一個讚，好不好？我們打一個8 ，OK， 打一個8。他今天好像在線上啊 ，OK， 打一個8給他，非常非常棒。他剛剛講到最重要是怎樣，活到老學到老，最重要是健康到老，我甚至到老都年輕，好不好啊？你們希不希望你們去看醫生的時候，醫生跟你說，哇，你的身體年齡哦，哇，比你的實際年齡年輕10歲啊！你們希望嗎？我們常常去醫院做檢查，都會去測那個 body H 的嘛，哇，如果你明明50歲，結果你的 body H 是70歲，那就糟糕了。OK，我們當然是希望怎樣，我們的身體的年齡是比實際年齡是年輕的，像梅姐一樣哦，她今年是75歲了，75歲，可是她用了這個，她去檢查咯，醫生跟她講，她身體年齡是65歲而已，然後她是堅持的使用這個電位療法已經超過7年，他說他沒有改好啊，沒有借口，結果呢，他的三高的問題都沒有惡化，而且後來甚至還減少吃藥了然後最難得是什麼呢？最難得是像他這種年紀的人哦，每天晚上都可以睡8個小時，
你知道很多老人家每个晚上可能只能睡5个小时，他们每天晚上都可以睡8个小时，所以呢，整个人呢看起来就很有活力，很健康甚至可以自己照顾自己不需要让他的小孩就是担心可以自己照顾自己这个是非常非常值得我们去学习的榜样来的 ，OK。所以呢，这个的今天首播的这个的影片呢，等一下晚上现在呢应该 OK， 我已经打了一通电话了 ，OK， 应该现在已经播上去 FB 那边了你们可以尽量的去 share。OK， 尽量的去 share， 让更多的人可以看到这样的影片跟你们讲一个好消息，我们接下来你们希不希望我们每个礼拜都有这样的见证影片出来？如果希望的话，可不可以在那个 chat box 上面打一个9？打一个9 ，OK。因为我们这一段时间里面，我们在遇到很多人，他们睡得很好，我们打算呢就是拍成一个有 quality 的见证影片 ，OK。然后呢，每一个礼拜我们都可以上传，可以让更多人知道电位疗法怎样帮助我们从睡眠中创造健康刚刚伟姐讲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点OK。为什么很多人可能会很好奇，为什么他可以睡到这样的效果？其实再好的东西，如果不能每天用的话呢，其实可能都是没有效的而因为电位治疗器它是在睡觉使用的，所以它可以怎样？它可以天天使用，不管你多忙，不管你多懒，或者你会忘记，你都不会忘记睡觉。所以它是我们的一个活见证是一个活见证。每天使用之后，整个人到现在是非常有活力的 OK。然后睡的每天晚上可以睡8个小时。我有问他，我说你有睡午觉了没有？他说有有时候我还是有睡午觉，可是晚上还是可以睡8个小时的非常非常厉害 OK。所以我们 M Life 就是我们是竭力推广什么？我们推广预防要胜于治疗。我们相信人60岁前是可以没有病痛的80岁前都是可以不衰老的轻轻松松可以到100岁的你们相信吗？你们相信我们人是可以轻轻松松到100岁都可以自己照顾自己的因为科学家已经证实我们人的身体可以活125岁125岁只是我们现在的人很喜欢 discount 所以 discount 到80岁都可能就觉得很好了，其实不是的。其实我们可以轻轻松松到100岁，然后就可以快快乐乐跟你的后代一家人在一起所以呢这样好的消息OK。我们等一下呢，我的分享今天是到这里。不过呢，等一下我们的主持人妮妮她又要再出现了，她要跟大家来分享一个很好的消息。我们呢再来邀请我们这个优秀的主持人来跟你们来宣布今天的一些的最新的消息。我们